龙主，我们合力送了你一个礼物。龙主守护龙骨，庇佑我们。我也希望这把剑能在重要的时候保护龙主。龙主剑练好了，我希望你以后要更努力的练功哟。我希望龙主是天下最厉害的龙，笨蛋，龙主是天下唯一的龙，就是最厉害的。 好受一点吗？这是我，这是我应得的。我陪你吧。你出去，离我远点。我不想让你看见如此丑陋的我。 天耀，真正丑陋的，从来都不是你，而是那个伤害你的人心。天耀，天耀，你这样可怪让人心疼。